大家好，我是橘子，欢迎收看本期创意黑哥，喜欢的小伙伴给关注我们。随着物质水平的提高，现在人们越来越喜欢旅游，而在美国有一处神秘的旅游景点，每天只接待20名游客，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这处旅游景点在亚利桑那州沙漠中，被称为石浪，距今已有2亿年。这里的神奇地貌就像火星表层一样，沙丘堆叠在一起，与盖岩沉积物结合后形成垂直和水平的岩石层，红色的砂岩如海浪翻滚，令人叹为观止，故称为石浪。因为这处景点是大自然经过2亿年的时间雕刻而成，这些岩石经过长时间的风化后非常脆弱，旅客的脚步都会对地质造成影响。由于脆弱的生态环境，所以该地区受到严密的保护，土地管理局每天只发出20张出入许可证，10张现场申请，10张网上申请。网上申请必须提前4个月发出申请单，正是因为如此，所以有很多人都没有亲身见识过这些美妙的场景。而要想逛完整个景区，需要在如同梦幻中的荒野中徒步行驶1个半小时。小伙伴们见过类似的景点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好啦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该视频素材来自于网络，由创意黑科剪辑制作，喜欢的小伙伴们记得点赞关注哟，我们下期再见。